开始。好，我们现在说一下 Baby Monster 的 Forever 这支舞的副歌部分，分成2个部分。好，我们从8个八拍，现在开始准备说第1个八拍。首先准备面向45度哈，然后我们的手做个 Viking 向后打，然后扶到前面，准备大风车打开，合上，像在睡觉一样的感觉，然后走2个，1个，2个，这是手的第1个八拍。好，我们准备加上身体哈，我们准备 Viking 的时候向后跳，咚啪。向后跳啊，准备5、6、7、8，1、2的时候上右腿，3的时候大风车，3、4、5、6，给头，7、8，好的，然后我们准备走，先把右腿收回来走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我们走的时候请把你的大臂夹回来，然后你的手腕拎起来走，哎，如果可以的话，给我个小心心，来，准备5、6、7走，1、2、3、4，好了，准备打开，变成一个字母 W 走，5、6、7、8，哎，这个地方注意，你们的手一定要是打开伸直的哈，这2只耳朵一样在头的2侧，好，7、8，准备第3个八拍，手向上推，准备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这个地方的腿是右左右按的踢右腿，好吗？再来一遍啊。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准备右腿落，右手向前指，然后指向你的左面的 corner， 身体向前探走，5、6、7，手看，眼睛看着手，7、8，食指指上去，好，准备1、2、3、4、5不动，6摇头哈，6、7、8，好。以上就是第1部分的4个八拍，我们说完了哈。好，现在进入第2部分，就是哒哒哒哒这个部分哈，准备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，这个地方注意，手一定要伸直，4，好，一个下，一个上，一个下，一个上，一个下，一个点出去 ，OK， 好，我们配合上脚来一遍啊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，好，准备第2个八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准备第3个八拍，1、2、3、4，重复刚才的动作，5、6、7、8，最后一个八拍，左手先出，1、2，准备好绕胯啊，3、4放在额头前，握拳，5、6变成一个 L，love 的 L， 好，7、8滑到右胸，准备 forever V 的时候，手再出去 forever 再出去，好，结束。